灭霸开了一个时空门，把自己传送到了沃米尔星球，随后越过楼梯走到高台上。从灭霸手套上的三颗宝石，我们也能推测来这里灭霸就是想寻找最后两颗宝石。而就在这时，只听见地面一声震响，术士亚当来了一个帅气的单膝下跪出场了。灭霸根本没把亚当放在眼里，就感慨你们这些华而不实的英雄喜欢搞花里胡哨的，大老远跑来该不会是给我送宝石的吧。亚当就说，灭霸儿子，你想集齐五颗宝石征服宇宙，我看是不太行吧。灭霸根本没有废话，直接操起手套上的力量宝石把亚当打飞出去，后再一个吸力把亚当吸过来锁喉控制。你怎么不废话了？之后灭霸右手用法术要取下亚当额头上的心灵宝石，亚当自然是反击的，一个双腿借力后空翻和灭霸化开距离后，亚当使出宝石能量对灭霸发起反击。灭霸见状连忙用手套能量抵消，亚当再一个小跑化身为一拳超人重击了灭霸，可这根本就是给灭霸挠痒痒呀。随后灭霸再启动力量宝石把亚当打飞出去后，再用手套调动卫星想猛砸亚当快速结束战斗，可亚当反用宝石施法把卫星砸向了灭霸。这么一砸的话，灭霸手套也被砸掉了，站起来后的灭霸连忙去捡手套，亚当见状赶紧背后抱住灭霸，可还是被灭霸一个右手脱身后重拳打倒在地。灭霸再戴上手套想发起更猛烈的进攻，亚当也赶紧跳过来拽住手套，两人力量不相上下，实在难以脱身。灭霸机智地抠掉手套上的力量宝石，右手蓄力给了亚当一记重拳，亚当被打飞出去翻身一个跟头，喘口气后眼见灭霸就站在悬崖边，亚当再启动宝石击碎了灭霸脚下的石块，这样的话灭霸就战略性的先撤退了，直接启动空间宝石把自己传回了泰坦星。看来想集齐五颗宝石也不是那么简单的。